素丸子您都吃过什么样的？今儿咱用金针菇做个素丸子。2块板豆腐，给它捣碎。洗干净的金针菇切成末，装到一个大碗里，咱们调个味儿，1小勺盐，再来点黑胡椒。烤海苔来上几片，用剪子给它剪成细丝，越细越好。一般的烤海苔1盒也没几片，搁个1、2盒都没问题。把这些食材充分的搅拌，最后再来点淀粉，让这些丸子能爆成团儿。再准备点番薯粉，来1勺馅料，配合勺子在手里来回团一团，一个丸子就做好了。再放到番薯粉里滚上几圈，这样的丸子才不容易散。丸子弄好以后，最好能在冷冻室里冻上一会儿，那样煎起来更容易。平底锅里加点油，稍微多一点，用小火慢慢煎。我这个丸子没放冰箱里冻，所以稍微有那么一点点软。煎到整个丸子都金黄，就可以出锅了。这个丸子做法用料都超级简单，吃起来特别的软嫩，喜欢的试试哦。